如果你喜欢直升机，别让演算法把 Peter 埋掉，赶快帮 Peter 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从检测到完成，全靠长期累积的经验。先仔细检查零件状况，再快速更换需要更换的部位，最后进行精准的测试与微调。缩时画面看到的是清楚的维修节奏，工时透明公开背后展现的是专业与效率。维修完成后，立即通知客人取机。这是一个可靠的过程，让客人放心，也能感受到速度与品质。